魔使王会战齐天大圣究竟谁更强？一边是至仁至善至高至强魔王的存在，另一边是超三界之外不在五行之中的半妖之王。本期脑洞这位小伙伴打卡成功，支持焚魔抠假面骑士，支持悟空抠齐天大圣。焚魔使王的骑士之力能够使用所有骑士的能力和道具，如果焚魔使王召唤各个年代的所有假面骑士对象孙悟空，孙悟空也有地煞术72般变化，这变化取自阴数之极8与阳数之极9的乘积，并非只有72般变化，而是无穷之变。孙悟空也可以幻化出千万的猴子猴松前来应战。再来看看两人的数据，焚魔狮王的全力有108.3吨，踢力更是有324.9吨，而如意金箍棒的重量是8吨。照这样算的话，焚魔狮王一拳便可以打飞相同重量的13根金箍棒。但是齐天大圣还有 BOSS 技能法天象地，上抵33重天，下至18层地狱，变化身高半丈的齐天大圣各个方面的实力也得到了显著的提升。相同，焚魔狮王也有一个堪称 bug 的技能，它可以整合和分析从各个传感器接收的信息，并迅速调整速率，使自己的力量超越敌人。也就是说，不用齐天大圣的法天象地开到多大，焚魔都可以变换数据直到超越你为止。但焚魔狮王的所有物理攻击都对齐天大圣造成不了伤害，因为孙悟空早就有了金刚不坏之躯，刀砍斧砍雷劈火烧竹青九炮都会毫发无损。并且虽然焚魔狮王可以操控因果律，但也对孙悟空没有任何作用，因为孙悟空的大品天仙诀早就让他跳出因果轮回，夺天地之造化，清日月之玄机。焚魔狮王见此现状，马上开大释放大型 AOE， 将半径4000米内所有物体传送至异次元空间。但齐天大圣的实力打伤28星宿、91恶仙四大天王，单挑道教雷火灯斗中凌霄殿外以一敌百，无论齐天大圣被焚魔传送到哪里，一个筋斗云又回到焚魔的身边。焚魔狮王直接开启时空之力，他可以加速时间或者让时间停止，亦可以穿越过去和未来。焚魔狮王准备直接穿越到孙悟空出世之前将其毁灭，但孙悟空是开天辟地以来的仙石孕育而生，只要这天地还在，孙悟空就永远都不会毁灭。毕竟上一个降服孙悟空的如来自断五根手指化为五指山都无法镇压孙悟空，必须加上众神的六字真言方可镇压500年。所以这场战斗焚魔的物理攻击根本打不动孙悟空，特殊能力也对孙悟空造成不了什么伤害。说到底还是中国的传统神话人物更胜一筹。我是奥特叔叔，下期见。